主委哈，请李部长以及陈主委，请陈主委。好，两位首长来。不是，请陈主委就好了。好，陈主委就好啊。李部长请坐。主委你好。哎，主委你好哈，我想这个我们的银行到中国大陆设分行哈，根据您报已经好几家了。那么中国大陆的银行来台湾设分行，现在的情形如何？现在他们从办事处开始嘛，哈。哎，对，他不能，现在还没有到分行的程度。哎、那么将来依据这个两岸所签订的，他们如果将来来台湾设分行，我们会不会准他吸收人民币业务？吸收人民币存款业务？人民币，来我们这边吸收人民币存款。对，人民币在我们这边不能流通啊。不能做。不能流通，所以没有人民币。所以没有这个。现在还没有，至少现在是很。不是说现在，说将来的，会不会考虑开放？你人民币在国内不能流通啊。嗯哼。对，我知道，可是我们现在有美金存款啊，对，我们现在有外币存款，就作为一个外币存款，它将来可不可能考量开放这部分？你如果说它应该是这样子啦，就是还是要先处理这个上一个位阶的人民币的它那个定位啦。如果人民币的话，它当把它视为一般的外国货币，对不对？那有清算机制各方面的话，我们好像已经开放这个。没有，我们国人出了，作为我们已经建立一个人民币的清算的机制了嘛？没有，也还没有，还在谈。嗯，那我们将来的政策是对于人民币是要对于是采取什么样的态度去看待？没有，就是说如果人民币它将来就是它有清算机制的，而且它也把它视为一般的外币的话，那可能就依照外币去管理了嘛。嗯，那这可能就会依照一般的外币去管理。这个问题是要我们问你们啊？不是你们问我说，如果你说如果人民币把它视为一般外币的话，我们将来政府的政策是要把人民币视为什么？这个部分就是说现在都还没有办法去谈这个问题，因为现在人民币啊，现阶段的话现在还没有说把它当作在那边可以自由流通嘛。嗯哼，哎，那么将来在中国大陆的银行来台湾设这个办事处，将来如果升格为分行的时候，我们会准许它进行的业务是哪些业务？哎，这个部分的话，因为它大概原则上都是做批发业务。嗯，做批发业务。批发业务。哎，批发业务。所以批发业务就还不接受个人，就如同我们现在的银行到新加坡所做一样，我们也是做批发业务。可是新加坡银行可以来台湾做吸收我们的存款。哎，这个是因为它有些哈、是来买我们的原来的分行，对，原来的银行。是啦。那另外的话，我们哈、我们在这个金融方面，我们的开放的脚步是比较快。对啊。对。但是我们当初进入 WTO 的时候，我们所签的、我们所签的这个承诺了，就是说我们国内的金融市场开放，比起外国的金融市场开放的进程还要快嘛，所以变成有些外商银行来台湾，它可以承做的业务，事实上我们到他的国家去是还不能做的，啊、哦，新加坡只是一个例子而已。好，那现在回过头来就变成说，以中国大陆银行来说，啊、哦，那么我们现在可以去中国大陆已经可以设分，因为我们进程比较早，那设分行的时候，他们可以开放我们承做的业务有哪些？哦，这个部分的话，他可能第一个，我们现在还是零售业务还是不能做了，一样是不能做。对，哎，那我们第一阶段的话，他会先允许我们就对我们自己的台商办人民币业务。嗯，那下一阶段哦，我们现在是应该是满两年有对，满经营满。一年获利，本来是台商的部分，一年获利，台商的部分可以做。对。那另外的话是经营满两年获利的话，可以做这一个人民币业务。那人民币也是批发业务。嗯。哎，零售业务也还没有办法可以做。也因为零售业务的期程还看不到了。对对。因为还要再牵涉比较广。哎，牵涉比较广。那么对于陆资银行，它这个部分的话，对于这个一般外国的分行的话，这个人民币业务这部分，对零售业务这部分，它的开放尺度也没有那么大。嗯，对。对，我懂。可是因为他们把我们当作外商银行来规范的话，这样子就对于当初去签订这个 MOU 哦，或者把这个列入金融业列入这个早说清单，他们讲我们的获益就比较没有想象中那么大。他们讲如果是这样子的，所以这个部分如果后续的这个协商哈、你赞不赞成 ECFA 这个是一回事，但对于已经进去的这个银行，我们当然要求对我们台资的银行的最大的保障，而且对最短的进程。这个部分还是那当然，我们当然会全力协助他们争取，因为业务的限制本来就会造成他的这个经营上面的这个拓展上面的一些限制，不利的一个发展。当然这样。另外一个角度是，如果是从子行的角度的话，哈，那子行的业务限制就比较少。是子行，如果子行的话，
那从市场的角度的话，我们所以我们对国内所受的规范也不一样吗？对对，对啊、我们对我们国内的银行去办子行，我们其实我们也基本上我们是支持的，我们不反对。好，那从另一个角度来讲，再回台讲这个陆资银行来台湾，中国大陆的银行来台湾，那如果你照这样，如果照我们这样的一个预估，他们对于他们跟台湾的银行啊，台资银行去中国大陆这样的业务开放有几年的落差？你是说我们的，譬如说他们可以，我们可以去那边做人民币的，就是应该说先对台商放款，然后再接下来一年后再乘坐人民币的业务，然后这个人民币的业务批发，可是他们现在才还停留在办事处的阶段嘛，是啊、哦，所以这大概有几年的落差。如果以对等来说，没有这个部分的话，现在是对等是这样，就是说他满一年的话，哈、哦，还是要给他升级为这个营业单位。是，那营业单位能不能办台币业务呢？就要看他们有没有给我们办人民币业务。如果有的话，大家都对等。嗯，那因为我们的这个人民币业务呢，也是有限制的对象，所以我们这边给他的这种台币的业务，这个部分我们将来会考虑对等。是啊，互惠。那所以他会一步一步，双方都还没谈呢、啊。双方这个部分将来有机会要，将来会继续再谈这些事情。嗯，目前为止还没有列入这个谈判的谈的这个agenda，还没有提到，还因为现在这个正在建立这个监理平台了，监理平台建立了，可能这些问题都会拿来谈。是。那另外的话就是，零售业务现在是没有给他做的，都还没有在，没有给他，还没有持仓表上。我们法规上面就是禁止。嗯。所以他吸收存款什么东西，这都是要这个，不像他不能够收一般的零星的存款。他要收的收是收整笔的存款，对啊，有一个下限的限制。我知道你刚刚讲界定这个零售跟批发，我们听得懂，好，但重点是我们觉得说，我们总是在心里面有大概了解说，目前为止这个期程大概有几年的这个差距，好，如果是这样的话，不可能是同时开放吧？就是您我刚刚提到，你刚刚讲对等是同时开放吗？就是我们如果说他，因为什么会这样说？因为我们现在已经在那边已经是分行了。然后他们在这边还是办事处，如果没有至少一年以上的这个期程的差距，我觉得其实那这样的话就没有什么意义了。对，但是从人民币的角度的话，我们银行已经去那边蹲点蹲了好久了。没有，但是最重要是，其实最重要是办当地的货币，那才是义务的关键。是。那如果从这个角度来讲的话，我们允许所谓当地业务可能同时开放吗？对于对中方中国大陆这边开放人民币，我们这边开放台币，如果要开放也是同时开放吗？有限度的同时开放。对，那陆对于中国大陆银行来讲，他们就后发先至了。那也没有，我们去到中国大陆，我们银行去那边，去中国大陆那边设办事处，一直到分行，现在已经多久了？哦，他们来这边也才满一年，好、哦、设办事处满一年就可以马上。做分行同时开放这个乘坐当地货币的业务的话，那坦白讲，我们并没有占到极限嘛。嗯，这个部分是吧？你要看什么角度了？因为我们如果从跟其他的国家的角度来比的话呢，其实我们就已经很快了，我们脚步很快，而我们给他的呢，其实是还没有达到这个其他国家的这种待遇这样。是啊，可是他们是对我们是。把我们看作跟其他国家待遇一样，因为他们对于外资银行的待遇是比较差的、啊、从这个角度我们是比较优惠的，我们脚步比较快。是啊，所以我们觉得其实从这部分来讲，如果要求真平等，我们现在看起来好像如果真最好的是台资银行可以早点乘坐当地货币的业务、哦、但是我们的目标好、哦、最差的是同时做了。为什么？因为同时做的话，我们所看待他们的哦，这个业务跟其实在中国大陆是本国银行的优惠比较多，在台湾是外资银行的这个管制比较少，哦，外商银行的管制比较少，所以如果他我们把这个中国大陆银行看以外资银行来看待的话，坦白讲对他们来讲是比较利多的。他们把我们看以外资银行来看的话，我们对台资银行来讲，这个利息是比较少，是比较不利的。对，我们觉得其实从这方面，我们至少要求得一个平等。对对对。如果不连这点平等都求不到，我们只是同时开放这种假平等，坦白讲，对我们来讲还是受伤。没有没有，我们一定争取对我们比较有利的，而且我们加速也比他多了。嗯，好，接下来我们请保险局。好，保险局长。对。我想还想请问了，现在蛮多这个保金公司。我们真的不知道保金公司将来会不会成为下一个这个问题。我们当然希望保险的经理是有专业的人，
可是我们现在感觉，现在保金公司他们的业务的扩充，还有他们人才招募的方式，好像就有点像过去那种直销的方式。您觉得这个趋势，金管会也好，保险局也好，有在密切关注吗？没关系，您说明。那是不是请那个？请，没关系，请局长。鲍委员，委员您的观察是趋势上我们觉得保金保贷的成长是比较快，所以我们在管理规则跟保险法都要开，已经开始修法，要对它加强管理。那这次的修法也送到立法院财委会这边来了。对啊，目前为止保金公司好像是有点三不管。没有，一直都是在保险监理单位在管，只是以往的监理强度比较不够，我们现在强化中，所以这次保险法修正案有一条也是有几条也是强化保金保贷的管理。嗯，好，我希望是这部分不要变成下一个未爆弹，变成下一个像金融卡或下一个现金卡这样的问题，好不好？是，谢谢。